来时路又艰辛，下一站又插曲，承诺已经交出去，我们要如胶似漆。这个歌其实有很多的小秘密，像是第一段第一个字是藏头诗，最后组起来就是爱梦更如。因为梗这个字太难了，你饶了我吧。梗要怎么样放到歌词里嘛？不管是另外一个跟植物有关系的木字边的梗哈，或是它真正的儿活梗，所以我就放弃了。反正总之念起来第一个字就是爱梦更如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有一个很有趣的，情侣之间都会有一些社群软体上面的暗号，只有我跟你知道。在这里就告诉大家五行汤跟水养鸡的故事。交往没多久，然后开车去金山，跟3C 哥 Tim 哥 Tim 嫂去著名美术馆玩，就在外面没多远的一个餐厅用餐，menu 上面有五行汤。我是一个很好奇的人，我就想说啊，这五行汤是什么？后来呢，它就变成了我的手机里面耿如的代号五行汤。然后呢，我们就聊着聊着，因为3C 达人嘛，就开始聊家电，就在聊水养鸡。可是我那个时候我还没有开始用那种会喷雾的水养鸡，我根本不知道什么是水养鸡，超土的。我就在那边讲说啊，水养鸡，鸡耶，咕咕咕咕给的，用水来养哦，水养鸡怎么会？不是都是饲料吗？怎么是水养鸡呢？然后他们就笑成一团，所以后来我的绰号就变水养鸡，因此在耿如的手机里面，我就是水养鸡。那这首歌既然是为婚礼出发，为爱情出发，我就想，好吧，虽然这个可能歌词有一点太个人化，甚至有一点萌哈，比如说五行汤就补身体嘛，五行汤补啊。水养鸡就鸡嘛，啊鸡不就咕咕叫啊，所以就五行汤补，水养鸡咕咕，唱起来是有一点尴尬，但是我觉得很重要的回忆，好像也不应该害羞，就把它写出来，唱出来。所以我相信很多朋友一定搞不清楚这两句都几扯的那样，拍谁啦，就是我们两个的故事啦。这一首歌充满着纪念性。首先，我要感谢作曲人关丁老师，我们在早期风华唱片时代是同事，也合作过左左右右的歌啊，就是沙滩派对好棒棒。他非常的优秀，甚至他组团的时候的记者会也是我主持的。过去我在凤凰唱片开过几次专辑的案子，他都在，所以他很明白知道说我对音乐的那种热情。那这个是他的曲子，还有编曲特别棒，从前面浪漫抒情到后面的这种摇滚，充满能量，迈向婚姻。感谢何老师。除此之外呢，如果2019有来看我演唱会，就知道我小时候5岁对音乐有印象，就是崔台金姐的《爱神》，因此我也把“爱神”这2个字放进去了。还有呢，有一句叫“面对永恒的爱情”，对各位来讲通用啊，你也可以用这一句，我也可以用这一句。可是为什么我要放这一句呢？不是因为它怂，是因为我们的婚顾公司叫永恒。所以我想特别谢谢永恒婚顾，因为在过去从筹备开始，然后碰到疫情，再重新的变成家宴，转换成 party， 这个婚顾团队这个 leader Stacy 实在太了不起了，所以我特别把永恒这2个字也写进去了，让大家需要爱的时候，要告白的时候，要求婚的时候，要办婚礼的时候，下次能够沿用一下小弟的歌曲。希望这首如胶似漆也送给大家，它不只是孟耿如跟黄子佼，所有天下有情人，男男女女，男女都能够如胶似漆。哇，没想到终于要办婚礼了。我在想，我要送耿如是个什么礼物呢？最后决定结合我最爱的音乐啊，还有对他的爱意，录一首歌《如胶似漆》。爱情的蓝图，梦想的贴图，更要进一步。如果你托付，
一步又一步，一幕一幕，无心谈步步，水漾鸡咕咕。和爱神有约定，认真做个决定，面对永恒的爱情，随时把手握紧。来时路有艰辛，下一站有插曲，承诺已经交出去，我们要如胶似漆，人生舞台中奔跑，新的光芒在闪耀，三生有幸能遇到，彼此越来越依靠。爱情的蓝图，梦想的铁土，更要进一步。如果你托付，一步又一步，一幕一幕，无心谈步步，水漾鸡咕咕。和爱神有约定，认真做个决定，面对永恒的爱情，随时把手握紧。来时路有艰辛，下一站有插曲，承诺已经交出去，我们要如胶似漆，人生舞台中奔跑，新的光芒在闪耀，三生有幸能遇到，彼此越来越依靠，人生舞台中奔跑，新的光芒在闪耀，三生有幸能遇到，彼此越来越